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快报。据环球网报道，10月28日，美国空军宣布，其有着全神秘飞机称号的 X-37B 空天飞机正式结束了长达780天的漫长太空部署任务，并于当地时间27日凌晨成功返回地面。据美军表示，执行部署任务的 X-37B 战机不但圆满完成了太空飞行任务，同时还发射了多颗小型卫星。作为美军最为神秘的一款飞机 ，X-37B 战机是当今世界首款能够在地球卫星轨道和大气层内两种环境下飞行的航天器。其能够以高达25倍音速的最高速度成功躲避几乎所有军用雷达的侦察和捕捉，而且由于同时突破了超远程无人操控和地外飞行两大技术难关， X-37B 战机能够轻易做到在地外环境下超长待机。在经过一定程度的改进后， X-37B 战机将可以轻易成为美军太空部队的重要作战力量，其将可以轻易完成侦察、拦截甚至地外打击等诸多军事任务。虽然美军表示，目前 X-37B 飞机尚未携带任何武器，并非所谓的太空战斗机，但是考虑到 X-37B 为美军打下的雄厚基础，未来美军研发太空战斗机也绝算不上是什么难事。而且 X-37B 飞机刚刚暴露的卫星投放功能，已经足以令美国在短时间内部署数量惊人的卫星，助力美军完成其全球侦察与探测的战略目标。因此，也难怪有俄罗斯专家表示， X-37B 战机的相关技术已经领先全世界10年。其实，在太空探索方面，多年来美国一直走在世界前列。早在2018年6月18日，美国总统就已经命令国防部组建一支与美军原5大军种同级的太空部队，从而使美军能够在未来太空战争中保持绝对领先地位。如今 X-37B 飞机成功地完成780天天空超长待机，虽然尚无法实现水平起飞，但其已经在很大程度上奠定了美军在未来太空战场的优势地位。虽然目前包括俄罗斯、日本等国都已经开始积极筹划建设太空部队，但在短时间内，美国仍将维持他国难以撼动的绝对领先地位。